干嘛就吧，大家好，Welcome to Georgia，欢迎来到格鲁吉亚。格鲁吉亚呀，是我2023年到访的第一个国家。从土耳其坐大巴陆路入境，到格鲁吉亚的第3大城市巴统。我现在走的这个地方啊，就是巴统黑海边的滨海步道。那我这后面呢，就是黑海了。这个环境呢非常好，整个滨海步道在当地非常有人气。一般来讲，Hello，呃，很多当地人呐、周末的时候啊，都会来这里散步。不过呢，我今天来这里啊，除了散步之外，还要给大家分享2个事情。第一个呢是从土耳其哦，sorry no，啊，第一个事情呢是关于从土耳其怎样陆路入境格鲁吉亚的，怎样坐车比较好。然后第二个问题呢是关于格鲁吉亚最新的入境政策，以及我们中国人入境格鲁吉亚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。现在呢，我就准备找一个地方坐下来，好好和大家聊一下。买了一杯咖啡，找了一个安静的地方坐下来。现在和大家聊一下关于从土耳其陆路入境格鲁吉亚的问题。最常见的口岸就是萨尔普口岸，这个口岸在土耳其和格鲁吉亚这边都有。然后呢，从土耳其过来的话，一般从伊斯坦布尔和那个安卡拉都有直达的大巴车可以到。而且北部黑海沿线的那些城市也都有直达萨尔普口岸的那个大巴车。但是南部的一些城市如果过来的话，没有直达口岸的大巴车，一般需要从里泽或者特拉布宗，或者说是直接去安卡拉中转。但是也都比较方便，基本上都中转一次就能到，还算比较方便的。而且呢，这个中转呢，在同一个车站中转，不用到其他车站，这个是很方便的。至于怎么买车票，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，土耳其的大巴它是采用浮动制的，因为它的大巴公司真的太多了，不同大巴公司之间的那个车票啊，价格是不一样的。就算你是同一家大巴公司，你的时间段不同，价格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如果直接去车站购买车票的话，你运气非常好，你才可以买到最便宜的那个车票。所以呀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在网上购买，因为在网上购买车票的时候，你可以按照价格排序。而且啊，你在网上购买车票，不仅可以选择性价比比较高的那个车票，你还可以选座位，甚至连阳光在哪个方向，这个售票系统上都可以有。真的非常人性化。关于在什么平台上预定，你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，有详细的讲过，你们可以参考一下。然后呢，到达那个萨尔普口岸之后啊，有很多人在这里就是过境，所以你根本就不用担心找不到地方，你就跟着大部队走就可以了。先是过土耳其离境口岸，离境的时候啊，你就给他看一下那个你的土耳其签证，给护照给他。这个很快，他就直接盖章就放行，他签证他都不看。然后那个格鲁吉亚这边呢，我看土耳其人过境格鲁吉亚的时候很简单，因为他是用身份证过境的，他不需要用护照。就土耳其跟格鲁吉亚，他好像是签订了什么协议，就直接用土耳其的身份证就可以直接过境那个格鲁吉亚。但是我们中国肯定不行，我们需要用护照，而且需要电子签证。但是我发现用护照过境的人，他审核都比较慢。像他在看我的那个护照的时候，他真的看得很仔细。他他不是看我护照首页，他是看我的那个有出入境章的那个页面，他看了很久，真的，他每一页的那个印章他都看了，每一页的印章都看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南奥塞梯的那个问题，它有一个领土不是分裂出去了吗？我觉得有可能是他认为你是不是去了那个地方，如果去了那个地方属于非法入境，他就有可能永久禁止你进入格鲁吉亚，类似于那个塞尔维亚和科索沃的那种问题。如果你的护照上有科索沃的那种签证的话，或者出入境的章的话，你就无法进入塞尔维亚。这个格鲁吉亚有可能也是这样的问题，因为他一直在看我的那个就是出入境的章，
看了很久很久，看了很久，大概有15到20分钟吧，真的很久。不仅是我们中国人啊，我看俄罗斯人他是免签的，他也一样等很久，审核很久。去过的国家越多，那等的时间就越久，因为他真的是每一个印章他都看。然后盖完章之后呢，他又看了我的护照，看了半天，然后才把这个护照给我，然后让我离开。出入大厅以后啊，那外面呢就有换钱的地方，也有坐那个大巴的地方。我第一次去格鲁吉亚的时候，当时呢我是坐那个 mini bus，从口岸坐到巴统市区的。这次呢，我去发现没有 mini bus 了。然后啊，在那个就是公交车站有一个公交车站的那个站牌，我忘记是几路车了。反正你在那里等，你就可以等坐公交车直接到巴统市区。但是这个公交车啊，它既不能投币，也不能那个付现金，你只能刷卡。那我们没有卡怎么办呢？我当时呢是跟一个格鲁吉亚人协商，我说你们能不能帮我刷卡，我把现金付给你。那个人当地人还真的很好，他就直接帮我刷卡，我要给钱给他，他就不要，死活不要。所以我弄得我挺不好意思的。我真的不是想要故意占别人便宜的，但是他真的又不收，所以我真的很不好意思当时。陆路入境格鲁吉亚基本上就这个样子了。还是很简单的，非常简单。没有特别的那种麻烦的东西，就是直接从口岸直接到达口岸就直接走过去就可以了。很方便。行，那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了，那咱们下期见吧。那后面